小春喝水被呛到咳嗽，急忙用手捂住嘴，还说5个字哄杜江开心。说到陈小春和英采儿家的小小春，很多人都称她是小甜椒，乖巧懂事有教养。不得不说，4岁的小小春真的是被教育的太好了。有时候看到她在节目中的表现，简直让人不敢相信这是一个4岁的孩子。话说，无论是陈小春还是英采儿，很多时候他们都给人一种大大咧咧的形象，但是在教育小小春这一方面，很难让人想象到他们教育的有多细腻。在刚刚播出的一期《爸爸去哪儿》中，杜江在带小小春时不忘陈小春让小小春多喝水的叮嘱，当他把水拿给小小春，并告诉他这是爸爸说的，要让他多喝水，接过水瓶的小小春很乖巧的喝了一大口水，可能是喝得太猛，所以小小春被呛到咳嗽，但是在咳嗽时他一直拿着小手捂着嘴，随后和杜江说道：“我的水好甜。”听到小小春这么说，杜江也很配合的问道：“不是普通的水啊？”其实杜江给小小春喝的就是普通的白开水，而小小春之所以说水甜，主要有2个原因。一个原因是因为水是杜江递给他的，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是爸爸陈小春叮嘱的要让他多喝水，所以他才会说水很甜。看到小小春的这些表现，有没有觉得他懂事的不像一个4岁的孩子，反倒像是个14岁的孩子呢？而这也就不奇怪，为什么小小春能够成为5季《爸爸去哪儿》中少有的零差评萌娃了。除了这些之外，在第5季《爸爸去哪儿》中，陈小春和小小春父子还带给你哪些感动呢？你喜欢这样的小小春，